Hello， 大家好，谁也没想到就这样一个普普通通的账号居然月入过万，大家都看到了吗？它其实非常的简单，每天讲故事啊，什么激情故事、都市故事、传奇故事、什么神话故事、现代故事，最后一句话就是讲故事啊。他靠讲故事赚到了月入过万，给大家看一下他的收入，非常的可观，非常的厉害啊。那么就这样一个账号做起来难吗？一点都不难，非常非常的简单，只需要我们的几款 AI 工具，我们就能跟他一样完成这样的一个视频。那么今天呢，小鱼儿继续给大家讲如何用我们的 AI 工具来做一个故事账号。都说在这个 AI 时代猪都能飞啊，只要你学会使用了这个 AI 工具啊，绘图有 AI 工具，写文案有 AI 工具，生成语音有 AI 工具，哪怕你是要音乐都能用 AI 工具来完成，那我们还有什么好愁的呢？我们需要学的就是一个方法，怎么样去制作一个 YouTube 视频。那么今天小鱼儿呢，就是来教大家如何做一个讲故事的一个 YouTube 视频，同样非常的简单啊，我们使用到的工具有三个工具。第一个是我们的 ChatGPT， 专门写文案的、写故事的一个 ChatGPT， 还有使用的第二个绘画的工具就是我们的 Midjourney， 专门为我们绘图。第三个工具就是我们的剪映，一剪成片，我们这样一个故事就出来了。如果说你也想学挣钱，用视频来挣钱的话，记得一定要跟着小鱼儿的步骤一步一步往下看，记得一定要点右下角的订阅小鱼儿的频道。首先打开我们的 GPT 呢，所有的文案我们都是用 GPT 来写啊，文案也好，包括描述绘图的一些词也好，都是用我们的 GPT 来写的哈。这个 GPT 的话真的是非常非常牛逼的哈，万能的，大家一定要学会去用这个工具啊。 GPT 怎么用同样也是之前有出过教程，我这里就不给大家讲了。这边的话，因为我刚才学习了写故事的一个手法，那么我在这里就直接给 GPT 的一个身份，假设你现在是一名故事创作者，擅长写各种吸引人眼球、引发人思考的短故事，请帮我写一个有争议的情感短片，开头就是冲突，比如什么什么什么啊，字数在多少字以上。我就发出去一分钟的时间不到啊， GPT 它就帮我生成出来了这样一篇短片。你看在这里看一下，这个开头就很吸引人，那这边我就不给大家念了，等会儿大家直接看看我们的短视频。这边文案已经写好了，一个小故事已经写出来了，那么接下来呢，我就是需要绘图了啊。我就说根据以上的内容，每一段描述一个场景，包括采用了什么绘画风格，详细描述一下，我会根据的描述去生成图片啊。 GPT 就给我描述了啊，因为我这里总共就只有几段啊，他就跟我说了一二三三点啊，包括这里绘画风格是什么派的啊，描述是怎么样的啊，第二段又是什么绘画风格啊，第三段又是什么绘画风格。我觉得生成出来的图片还不错，我这边把这个图片找给大家看一下，这里给大家看一下我这次用 Midjourney 绘的图啊，我觉得非常的不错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就三个场景啊，帮我绘出来的图片啊，我就用了。我等一下就要用这些图片来去做视频。这些图片呢，它只是一个图片，那么我们图片的话做出来的内容不是那么好，我们要让这些图片动起来。这时候呢，又用到了第三款工具，就是我们的 PIKA 啊。这边打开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工具呢，让图片动起来啊。我们要做一个视频的话，动起来的效果会更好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学会一款 AI 工具，怎么样让图片动起来啊。虽然说这个图片动起来的时间很短，它只有三秒，但是已经够用了哈。每一个场景的话，我会需要用上几段就 OK 了，每一个场景我只需要用上两三段就 OK 了啊。这边很简单，非常的简单，我这边就再给大家操作一下吧。这边简单的给大家讲一下哈，绘图的话怎么绘我就不跟大家说了，绘图的话之前也有出过教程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点一个斜杠上传一张图片，你可以随便的上传一张，这里直接回车啊，这张文件有点大了，重新来一个，这个可以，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上面发进来的啊，看一下效果，这个是跟结婚有关的，跳起来了，这些图片我都已经保存了，非常的简单啊，就直接上传图片，它会自动给你
生成三秒的一个小视频。好了，这里我的话我就不给大家细说了。我们到了就第四部分了，我们就要开始去生成视频了。我这边直接把这个故事给它复制，打开我们的剪映，在这里文字成片点进来，直接把我们刚才复制的文案粘贴到里面。我选一下声音哈，我看一下用什么声音比较好。当然这个声音可以选的哈，你不喜欢可以选的。直接就点击生成视频，这里有智能生成素材。如果说你不想自己去制作图片的话，那你可以选择智能，但是它里面很多图片不是很符合啊。你可以简单的做一些图的话去替换一下，有的能用的就用，不能用的呢你可以选择替换。我这就选择本地素材啊，因为我这边有准备素材。好了，视频已经完成了，我们先把这个音乐去掉。这个时候呢我们就需要把素材添加进来啊，这里直接点导入。我现在是把所有的素材全部都已经拖到里面来了，我现在来开始上传素材。我的素材已经全部上传上去了，这个时候呢我需要把声音换一下，我觉得他这个讲的不是很好啊，我想换一个声音。在我人生最低谷的时候，我做出了一个匪夷所思的决定，我嫁给了小时候欺凌我的人，一个曾经让我生不容死的人。那是一个偶然的相遇，我在咖啡店遇到了他，岁月已经在他脸上刻下深深的皱纹，但他的眼神却透露着一种迷失与懊悔。我们开始聊起往事，他坦言小时候的自己确实是一个淘气捣蛋的小子，而我正是他的受害者之一。然而在他的道歉中，我看到了真诚和悔过。他告诉我，那时的他内心充满了不安和自卑，欺凌只是他寻找存在感的一种方式。他的一番话让我思考起人性的复杂和人生的转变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我们之间建立了奇妙的联系，他变得成熟了许多，而我也在生活中寻找到了新的方向。我们共同经历了人生的起伏，分享了喜怒哀乐，最终我做出了令人意想不到的选择，我嫁给了这个曾经的欺凌者。这个决定引起了身边人的异样和质疑，但我相信爱和宽容有时能创造出不可思议的奇迹。我们的婚礼上，我们讲述了这段奇异而不可思议的过往，向所有人展示了真正的宽容和改变。这个决定成为社会上的一个争议焦点，有人质疑我的选择，有人称赞我勇于面对过去。这个故事讲述了宽容和爱的力量，以及人性的复杂性。它不仅是一段感人至深的爱情故事，更是对我们如何看待过去和对待他人的深刻思考。大家看了这个用 AI 生成出来的故事短片，是不是还不错？还可以，非常的有看点，也非常的吸引人。它做起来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呢？肯定是很简单的，我们仅仅就只用了几款 AI 工具而已，我们也没出面，也不露脸啊，也不干嘛啊，我们就这样一部短片就做出来了。想要在 YouTube 上面挣钱的朋友们，你可以去开启这样一个故事短片的频道，只要每天更新一个视频，那么你也会像他一样挣这么多的钱，那么不久的将来你也会像他一样收入翻倍。所以我们一定要学会使用 AI 工具，学会用 AI 工具来为我们做视频，最后让我们的视频来帮我们变现，让我们挣到钱。想做视频的小伙伴们不要再犹豫了，记得关注订阅小鱼儿的频道，我会不定时的给大家分享如何制作视频。如果说你还想了解其他的视频是怎么制作的，可以看一下小鱼儿的其他视频，有如何制作破案视频的，有如何制作悬疑片的，还有如何制作短视频的啊，这些很多大家都可以去看一下。感兴趣的朋友记得一定要订阅关注，赶紧开启你的 YouTube 频道吧。如果你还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可以在下面给小鱼儿留言。